我注意到近来社会上有一些人在煽动，说国安法出台后市民没有言论、出版、集会、游行自由了，甚至出国旅游和外国人吃饭都会被抓起来，这实在是耸人听闻。这种把广大市民合法权利同极少数危害国家安全犯罪捆绑起来的说法，无非是要在社会制造无端恐惧，挑拨仇恨。希望市民们擦亮眼睛，看穿一些人的卑劣伎俩与谣言背后的政治图谋，做坚决的切割。